朝霞真的特别漂亮。哟，猫嘞。转眼天就亮了。将太空钓鱼愿者上钩，虚惊一场。今天的天气真的跟油画似的，太美了。我操，太美了。无心钓鱼，专心拍照。隔壁大哥洗地给你一条，洗涤掉外面的池鱼一条。紧接着上了一条60厘米的澳洲三文鱼，然而 GoPro 却没打开音音音。打完收工。